哎，小兄弟，进来呀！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哎，其实你刚刚那场你不应该这样子玩。是啊。想当年啊，我的那个走位啊超级厉害，你刚才应该，喂，有在听吗？有。你刚才应该啊从顺时钟绕到敌人的那个背面，而不是逆时钟，因为这样子的话你会卡在那边。再来啊，我待会带你。大叔，走位啊！什么？再大声一点，我听不到啊！走位啊，懂不懂？上一年啊，我干掉很多人，一个人一场啊，至少干掉几十个人。那时候啊，我非常的出名。哎，你这次死定了！白痴哦，自己人啊！最要紧的是啊，你们这一代最需要注意的就是待人接物，礼貌是很重要的。像我啊，那个在北部生存界这么出名的人，你们只要跟我打久了以后啊，你们自己的 EQ 啊就会自然而然提高了。走完了，快打！快打！不要上 bitch！What the fuck doing？ 干！我一定会跟老前辈您好好学习学习的。当然了，我对你很有期待的。好的，好了，待会一会儿再跟你玩啦。我一定会好好跟随您的。当然了。哎，还是只剩下我们2个人了，还剩下这么多敌人，我们投降吧。大叔，你守好对方就对了。好，没问题。哎，不行了，还剩下这么多敌人，我们不要玩了，好不好？大叔，你别唧唧歪歪的，顾好后方就对了。好，跟你老师。哎，前面什么情况？哎，等一下！影片纯属娱乐，请勿当真。OK， 影片结束，如果喜欢影片，请帮我按赞加分享。想一直观看影片的话，请在下方帮我按订阅，加小铃铛。另外，每周都会更新 YouTube。我是 Ghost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Let's go. Nah, we ain't never gonna slow down. All the girls looking hot like a hoe down. Everybody going off in my hometown, ready for a showdown. Keep it on the low now. We about to pop off like a bottle. Everybody knows that we're going full throttle. Drinking alcohol, yeah, straight from the nozzle. End of the night, end up horizontal. They know they want something more.